赛宾麦克风这里哈，我们要把它接到没有3.5孔的手机，该怎么做呢？首先呢，我们先用第一组线这里选择 iPhone 这里 iPhone 耳机，然后呢，再买一个这个叫做声音卡。这声音卡进来之后呢，声音就会跑到这里来了，透过 Type C 进到手机里。不要用就没声音了。好，打开 ，one tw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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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ne two， 这样接是个方法。第二个方法，这里也可以，这两个都可以，这两个都可以。这输入，这输出，这也是输入，这输入。第二个方法就是这里，这里有风1、风2。风1跟风2，但是呢，如果你用风1、风2，就必须要用这个分接线，把它变成2的。2黑的地方是给麦克风用的。好，这个转进去之后，麦克风输入进去 ，one two one two one two， 这样的声音会比较标准，因为耳机的声音会比较大，用这样送会比较好。好，第三个方法哈，第三个方法，这里接进来，然后呢，你的手机不一定可以用，必须要挑过哈，必须要挑过。音讯启用。哦，这个是接电脑是可以的，接电脑是 OK 的，接手机不行哈。所以结论就是要买一个 Type C 的转接器，3.5转成 Type C， 或者是买这个截取卡，这1000多块钱，它可以让你监听。事实上，你的那个手机是没办法监听的。你有了这个盒子的好处，就是可以增加你监听的使用机会。好，透过这样的输入。one two one two， 哦，弄得更明显给你看。one two one two， 特写一下这 one two， 好了，赛宾呢，透过它原厂给你这个线，你可以直接输入给安卓手机或者旧的苹果手机有3.5， 或者是要买一个转接头。转 Type C 或者转接头转 Lightning， 如果你没有孔可以用，就是要买转头。如果你想要买可以监听的转头，就这个1000多块的叫做截取卡，好，截取卡，你可以用它这2个孔的功能，然后把声音送进去。one two one two， 可以实现监听，可以同时送声音。好。这套装备，谢谢你。